一段时间以来，你提到的这个政客，出于意识形态偏见和一己私利，大肆对中国污蔑抹黑，中方绝不会任由其胡作非为、混淆视听。只要中国走独立自主、和平发展的道路，只要不走美国设计的道路，他们就视中国为眼中钉，逢中必反。我要正告这些人，中国共产党的领导地位是历史和人民的选择，任何人都无法对中国共产党受到中国人民拥护和支持的现实视而不见。任何改变甚至遏制中国的企图都不会得逞，注定失败。美国个别政客言必称中国威胁，但无论是中国共产党章程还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都明确表明中国坚持和平发展道路，反对霸权主义。相比之下，美国从未做出过像中国这样的政策宣示。这些人必须认清并接受的现实是，对包括美国在内的国际社会而言，中国是促进全球和平繁荣的积极力量，而不是消极因素，是机遇，而不是威胁。